最近杰克的日子不太好过，父亲生病了，母牛又挤不出来，所以杰克就想将牛牵到镇上去卖钱。毕竟父亲都病了好几个月了，再不换点钱回来看病，恐怕父亲撑不了多久了。和父母商量一番后，父母同意了，并叮嘱杰克路上小心一点。没一会儿，杰克在路上遇见了一位穿着长袍的老爷爷。老爷爷问杰克，牵着牛是要去哪儿？杰克回答，这牛没用了，挤不出牛来，所以牵它去镇上卖钱。老爷爷摸了摸这头牛，并缓缓说道，这牛养得不错呢，要不和你打个商量吧，我拿这个东西和你交换。说着，老爷爷就从口袋里拿出了几颗小豆子。杰克有些懵，以为老爷爷在开玩笑，结果老爷爷笑呵呵地说，年轻人啊，你可别小看它，这可是我家乡的宝贝魔豆，只要给它一点水，这魔豆就能生长，并且它的生长速度很快，结出来的果实够你吃好几年的。杰克心想，这老头肯定有问题，不是骗子就是傻子，不过他应该很有钱，毕竟他身上穿着这件长袍，看起来就价值不菲，如果可以打劫他的话，那父亲的病就能治好了。杰克越想越激动，顺势从腰间掏出来一把匕首，并恶狠狠地对着老爷爷喊道，老头，把你身上值钱的东西全拿出来。老爷爷被吓了一跳，年轻人，你太不讲武德了吧，看你人模人样的，竟然是个强盗。杰克不想和老爷爷废话，让老爷爷快一点，结果老爷爷也从口袋里掏出了一把武器，一根小棒子。老爷爷挥舞着棒子，并朝着杰克念了一句咒语。旁边的奶牛似乎受到了惊吓，或者他知道主人有危险，突然冲过来挡在了杰克的面前。下一秒，奶牛就被魔法棒给剃头了。看到自己的牛死了，杰克吓坏了，不过更多的是愤怒。趁着老爷爷魔法冷却的功夫，杰克冲过来将老爷爷狠狠刺了一刀。这一刀刺中了老爷爷的要害，老爷爷抽搐一会儿后就断气了。见老爷爷死了，杰克有些慌了，完了完了，我杀人了，本来不是这样的。杰克冷静下来后，就将老爷爷的尸体先藏在了旁边的树丛中，等待会儿再来处理。然后杰克还发现老爷爷身上根本没几个铜钱，只有一包豆子。哎，真是倒霉，穿这么好的袍子，身上居然没钱。回到家后，杰克就向父母解释，说下山的时候，奶牛突然性情大变，横冲直撞，最后直接冲出了悬崖，连尸体都找不到了。母亲就安慰杰克，让杰克不要难过，家里还有一点粮食，只要省着吃，可以撑过去的。随后，杰克拿着一把铁锹，准备去处理老爷爷的尸体。结果赶过来的时候，老爷爷被几条野狗给啃了。算了吧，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杰克就这样将老爷爷给埋了。晚上，父母都睡了，杰克偷偷地爬起来研究老爷爷的魔法棒。然而，杰克试了好几次，都无法发挥魔法棒的威力，因为杰克没有记住老爷爷说的那句咒语。不过，这棒子的加工很漂亮，拿到镇上说不定可以卖一点钱。对了，还有那包魔豆，毕竟一根棒子就能将奶牛给轰死，说不定这魔豆也是真的。于是杰克就从袋子里抓了一小把，剩下的豆子就放在桌子上。将豆子埋在土壤里，浇上水后，杰克就期待着它快速生长。结果等了一会儿后，一点反应都没有。那个老头只说长得很快，但具体有多快也没有说。算了，还是先去睡一觉，明早再来看吧。由于昨晚杰克睡晚了，等杰克起床的时候，父母已经在吃早餐了。而且父亲今天咳嗽更加严重了，看来今天必须要下山看医生了。就在这时，母亲大叫一声，似乎看到了什么吓人的东西。杰克见状，急忙跑到了屋外，然后就看到了昨晚种下的豆子，真的长成了一棵参天大树，而且最顶端直冲云霄，看不到尽头。杰克忍不住惊呼道，真的是魔豆诶，而且这个植物的表皮又香又脆，可以直接入口。太棒了，母亲，以后我们再也不用发愁没食物了。此时此刻，母亲的表情似乎有些不对劲，她看起来好像十分痛苦，眼泪都流了出来。只见刷的一声，母亲的肚子破了，一颗快速生长的植物直接将母亲顶上了空中。与此同时，杰克的茅草屋也被一颗植物给顶穿了。杰克整个人都要疯了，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进屋一瞧，杰克发现父亲也死了，同样是被那棵植物从肚子给顶破了。故事到这儿也就结束了。
关于最后的结局，小伙伴应该都猜到了。杰克随手放在桌上的那包豆子被母亲当成早餐给煮了，所以豆子在父母的身体里疯狂生长。小优漫画，下次再见。